为什么拥有震惊身躯的幻视会被灭霸手下的王任将军秒杀？曾经无敌的存在，为何最后沦为工具人？在复联2里，幻视一出生就表现出非常强大的能力，无视重力悬浮、虚化免疫物理攻击，表面覆盖了震惊，防御超高，头上的心灵宝石可以发射攻击能量。本以为是可以和灭霸硬刚的人，但是到了复联3中，被王任将军直接贯穿身体，从此之后，幻视就一直没能展现自己的能力，最后被灭霸抠走了心灵宝石，彻底变成了工具人。那么到底是震惊太弱，还是绝世之刃太强呢？首先我们看震惊的设定，在 MCU 中，震惊和艾德曼合金是地球上最强大的两种金属，但如果放眼整个宇宙的话，他们就并不算最强。而王任将军是灭霸手下的黑曜武将之一，擅长攻击和刺杀。他们有一个非常牛叉的能力，就是原子切割，能够从原子层面切割所攻击到的物体，可以说是无坚不摧。也正因为这个原因，影响了幻视的自我修复，所以即使幻视最后没有被灭霸损毁，也很难恢复到之前的样子。还有重要的一点，就是王任将军的武器并不仅仅只是一把武器，他能将自己的灵魂寄存于武器之中，所以只要武器没有损毁，王任将军就可以无限制的复活。所以在美队击败王任将军，救下幻视和旺达时，被击败的王任将军逃走后，依然不忘通过飞船将自己的武器召唤了回去。这里有一个细节，当灭霸终结海姆达尔的时候，所用的正是从王任将军手中接过来的绝世之刃，好不好用，灭霸最清楚。除了能力上的克制，幻视被重创还有一个很大的原因，那就是王任将军选择的时机非常的关键。他在旺达和幻视腻腻歪歪的时候，不讲武德搞起了偷袭，此时的幻视来不及做出反应就被贯穿，而且幻视的震惊皮肤不是时刻都在。在美队3里，幻视和鹰眼格斗的时候，一开始并没有震惊化，而是利用了虚化免疫物理攻击，但随后震惊化以后，他的皮肤就会变得棱角分明，所以幻视被破防最主要的原因还是被偷袭。除此之外，还有一方面就是为了剧情让步。如果说复联2里幻视的诞生是为了对抗奥创，那么复联3里幻视的存在就是为了贡献头上的心灵宝石。如果保留复联2里的那种强度，幻视完全可以单挑灭霸，那就没有其他复仇者什么事儿了。如果被王任将军所杀，又显得太过刻意，估计会让很多粉丝无法接受。所以幻视先被王任将军重伤，再由灭霸拿走宝石，是最合理的剧情设定。